想要跳下，排练过无数次落地，只是要潇洒。撞进地板的瞬间破碎，脑花飞回跳下的楼梯。这次从绿过后，还是不要糟蹋清洁工的扫把，继续活着背着现实操吧。以为顺着下水道能逃出牢笼，却放满一身腥臭，自认为自由的那一秒钟，才发现这样的围墙更加高耸，这样还能保持笑容。那旁上线不知操纵他，那二零黑妹操纵你我，那边还往前奋力一搏，手上发烫的关节可能会断的利落，不分离我，在触摸的天空之前，因为那是无限的自由，在灯火阑珊处充满视线，但只有阴险的栏杆和满地尸首，握紧拳头，牵进手上的指尖，渴望自由的人在嘶吼，却在钢铁做的天地之间。滞留，你说是否救赎只在死后？在这之前，我们都是死囚呢。开始。